那其实呢，治疗呼吸中止症不仅仅是治疗打鼾，还能改善你的睡眠品质，提升白天的精神及工作效率。长远来看呢，甚至能降低心血管疾病及失智症的风险。大家好，我是 iSkin 上行美鼻科中心的吴奇隆医师。那有打呼或是睡眠呼吸问题的朋友，要怎么知道自己是单纯的打呼，还是已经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了呢？目前最标准的诊断方式就是去医院选择耳鼻喉科或是胸腔内科就诊，并安排一次多项式睡眠生理检查 （ESG）。白话来说呢，就是让你去医院睡一个晚上，并在你的身上贴满许多的导线，去记录包括脑波、眼动图、心电图、肌电图、血氧浓度、口鼻气流以及胸腹起伏这些生理参数。睡一觉起来，大约2周后就能回诊看报告，得知你的睡眠呼吸中止指数，也就是 AHI。在检查时呢，又必须在全身贴满导线的情况下睡一个晚上。那要上厕所呢，或是翻身都相对的不容易。在陌生的环境下入睡，对许多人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许多医院要排这个睡眠检查，平均而言呢，都需要排大概3到6个月之后。也因此呢，许多医师会建议病人先进行所谓的居家睡眠检测，让你在自己家中最熟悉的床上带着检测机器入睡，一来节省等待排程的时间，二来也避免要跑医院的麻烦。那现行市面上大多的居家睡眠检测方式呢，都是请病人自行去厂商的门市进行仪器的租借。这样的检测方式呢，确实相当的简便，也能够做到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初步筛检。因为是让病人自行将机器带回家做操作，所以难免会有一些人为上的失误。二来呢，大多缺乏脑波、心电图、眼电图这些电气生理检测，所以大多只能得知你是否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无法得知病人的睡眠深度以及是否合并其他睡眠障碍问题，进而影响了检测的精准度。那在我们 iSkin 上行美鼻中心呢，我们希望患者不只是方便，还要能够舒适又准确的完成居家睡眠检测。因此，我们采用的是与医学中心同等级的到府服务居家睡眠检测。若您有打呼或是睡眠问题来本院的看诊，我们会先由专业的耳鼻喉科医师经由内视镜评估您的鼻腔与咽喉的结构异常，跟您详细的讨论睡眠呼吸中止的成因以及可能的治疗方向，再安排有睡眠技师到府服务的居家睡眠检测。也就是说呢，在与您约定好检测的那一天，会有一位睡眠技术师到您家里，在你睡觉前帮你安装好所有的导线以及检测机器，并指导如何完成所有的检查。更棒的是呢，这些导线是经由蓝牙传输讯号到检测机器，所以呢，即使安装好的导线，你仍然可以自由的到处走动，喝水、上厕所都不是问题。检测完的隔天也会有专人到府回收机器，可以说是相当的舒适又方便。那事实上，这种睡眠技师到府的检测方法，也是现行许多医学中心所采用的居家睡眠检测方式哦。在上行美鼻中心呢，我们会根据你的睡眠报告以及内视镜的评估结果，提供您微创手术对症下药，有效治疗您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那其实呢，治疗呼吸中止症不仅仅是治疗打鼾，还能改善你的睡眠品质，提升白天的精神及工作效率。长远来看呢，甚至能降低心血管疾病及失智症的风险。所以，如果您本身或是亲友有打呼的问题，都欢迎您来 iSkin 上行美鼻科中心咨询哦。那关于睡眠呼吸中止指数，也就是 AHI， 按照国际标准呢 ，AHI 在5以下是属于正常范围，介于5到15之间呢，属于轻度呼吸中止症。那在15到30之间呢，则属于中度；大于30以上，那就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哦。你的 AHI 指数大于等于15以上，那就强烈建议要进一步治疗哦。Become yourself, iSkin.